那有芥末味的榨菜来挑战野水沟市场，开张大吉，56块钱。还是那个芥末味的挑战一下哈。这个我麻了。亮亮，你给我数称头都得行啊。好，慢走哈。你怎么这么早就起床啊？好棒哦，妹妹，跟哥哥一样棒。那个小超人回老家去了。好，感谢，感谢。啊，榨菜。好，亮亮那里5块钱，你做事。哦，快点。亮亮自己动手。一斤多点点，算你1斤。谢谢姐姐。好，刚好1斤，那个也是2把、4把，买5把。姐姐就算你7岁，谢谢你的照顾。祝你2025年越长越年轻。哟，100多的粉条只剩下1把了呀。大家都在囤过年货哈。啊，过年都要来。来，再找你4块，对头了哈。好。我还没走，谢谢你照顾，谢谢哈，慢走啊！祝你2025年越活越年轻。福林的榨菜，芥末味的、酱香味的都有。哦，7块4，说的7块那个。来，那里，你的是9块，找你。好，慢走哈，给个袋子哈。啊，都喜欢吃那个啊，好吃，下回再来，怎么样？谢谢你的照顾。祝你2025年吃了我们的榨菜越活越年轻。芥末味的再加点。来有新鲜现拌的手工榨菜，那个是新鲜的，吃起来有芥末味的，那个称5块钱哈。好的，就收你5块吧。哈哈哈。我都走来些了哇，接力的，哎，不谢，慢走哈。啊，蛋又卖完了呀？大卖完了。粉条嘛，有我去拿。在车上的还有，来了，称2把哈。榨菜等一下哈，我把姐姐的米称了来，她等了很久了。我给你称好重啊，你也称10斤哈。我晓得。好，慢走哈，谢谢照顾。看嘛，挑战下不嘛？那是有芥末味的福林手工榨菜。你觉得麻辣不够，我再给你加一点嘛。我滚回去加，拿够了我加花椒。想挑战下芥末的哈。够不够了？就微微有一点点芥末味儿。还有糙米，还有2把粉条，5块钱嘛，妹妹。一般呐。啊，师傅那是酱香味儿，这是芥末味儿，要得。不行，慢走哈。4块4。来，亮亮旺的5块钱。3块钱，过年过节都想吃点榨菜解腻，是不是？来半斤。不慌，打围了。来，亮亮的3块。那个称斤哈，你的5块哈。来，亮亮那里。你的1斤哈。好，那里刚好半斤是哪个的？有没得哟？来，给我9块6角钱，10块。还拿把红苕粉哈。我拿把苕粉啊。一下那个1斤2呀。45，咦，都在这儿吃起来了哈。好的，没得了。那个啥？那个是芥末味儿。15粉条，来哟，粉条榨菜最后一点儿。5块2，说的5块钱，要得。我烧给你看，亮亮。哦。来嘛，你看看，我列给你看哈，你看它都是灰了。称那点儿回去告啊！烫火锅吃嘛，巴适得很。好，找你12对头的哈。慢走，拿回去吃吧。觉得好就给我又来照顾，不好就给我反馈。榨菜全部卖完了，这点点都送给有缘人了吧？称那点儿是不是？7斤3两。师傅，我把那个榨菜送给你吃。好的。榨菜送给有缘人，最后一份。好，慢走，师傅。波根儿你都要看得起啊，波根儿不卖，我还要装咸菜的哦。我知道是啥。波根儿不卖，卖完了，开心时刻。看看今天卖了好多钱哈。今天总共的营业一下是2000多块钱。收摊儿回家了。眼睛就
请了的羊儿有米吃。现在是早上的6点钟，来了，蛋。不要慌。哇塞，亮亮你们太热情了，就是谢谢你们的认可，一层的捡。叔叔，你来捡嘛来的。你不过来捡一会儿，他们都要遭捡了，师傅。我晓得，你第一个都是给你梨子的钱。亮亮，今天不好意思，我们今儿鸡没做到。那个是干姜蛋儿吗？是干姜蛋儿。今儿带来了梨子、干姜蛋儿、鸡蛋、糯米、白米。好，谢谢师傅。24块8，没输呀。打进来了，向日葵。要得。好，谢谢你们。好，高高兴兴回家。头回买55包。那点糯米来了啊。带来了亮亮们的干姜蛋儿。来，新米来了。嗨，那个鸡蛋都提起走吧。你今天第一次来找到了位置哈。好的。那个梨子没得选食的，全部都是挑的好的。我们网上邮寄的都是那个梨子呀。165。好，谢谢姐姐。好，16块钱。口袋哈。好，来师傅看一下，20、50、60、70、85，对头。你今儿又买这么多梨子？今天你的摩托车呢？39。好，来，谢谢你们照顾，50。对头，今天没做得到，昨天下午回去没做得到鸡。亮亮那干姜蛋15，就是我们川头那些亮亮个人晒的。谢谢你，亮亮，谢谢你来照顾我们的生意。不辛苦，只要东西能够卖出去，是。我都有劲了哈。就是。要得，好，慢走。哎呀，这儿终于清静了。现在是早上的7点20，我看一看卖了好多钱。100的都收入了几张了耶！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、600、700、800块钱，现钱都收了800块钱了。一早上应该都卖了有1000多了吧？那个糯米啊，师傅你看看嘛，就是有点碎，农村晒的，晒得太干了，都打得很碎。今天我留了一手，悄悄的把6颗鸡蛋藏了一些，不然的话早都被亮亮他们选光了。晒得焦干的。干姜蛋儿没得白壳，那都是带的6颗鸡蛋的。就是农村的那个小机器打出来都是有点碎，这个都是新米啊。我们全部把它筛选了的，全部颗粒饱满1斤米。来，我给你拿嘛。2块。好，亮亮的10块。对，香米，野香瑶米。吃到那里来了。够嘛？糯米啊，3块5。不是，4块，说错了，说到那。对，新米，100%的新米，22块钱。好，谢谢。5块5，好，谢谢。没关系。对，过节了，要过中秋节了，打糍粑。干姜蛋1斤都有好多，我们那个是今年亮亮才晒干的，看那个轻轻一撇都断了。来，干姜蛋10块，好，算你11块钱。要得，对头，慢走哈。好的，要得亮亮，称2斤哈。打糍粑，对头，马上中秋节了，打糍粑可以。对，对头，来找你1块。西米啊5块，再加上一点点黄豆面，香得很。要得，选起去高看嘛。称好多呀，师傅？10斤哈。对，昨天下午我们回去没做得到鸡，
今天他们都没买得起。好，慢着哈，师傅。要买电话快呀！我讲嘛，我们也不想。我4点半都出来走的。不是，娘娘跟你说嘛，我们那些鸡，我们的村里还有隔壁周围几个村都遭我们做完了耶，能做的鸡都遭做了。远了，我们昨天来不及，所以说今天一只鸡都没带来。你少选2个，师傅，少选2个回去吃。我要给你下买了啊！少买2个，少买2个，有人吃。5块钱，多了2分钱。好，谢谢你，师傅。好走，很慢。没有，娘娘。那个啥子啊？过来点儿。下雨了哈，你那个也怕淋，我那个也怕淋雨。你那我这带你。来，娘娘，将好了米，2斤哈，晒得很干，焦干的。5块啊，对头，今儿下雨的嘛，18块钱，来，好的，称1斤，1斤，来，娘娘1斤，好，干姜蛋儿1斤，那里的糯米，4块。今年的新蘑菇打的，前天才打出来的，比较碎，是农村小机器打的。好，25，找你80，去。那个是香米，今年的新稻谷磨出来的，5块钱1斤。对头，都是家乡味道。慢着哈，姐姐。干姜蛋儿。买了好多稻啊！买了好多稻了。我都买很多稻。哦，谢谢。他那个没得碎的，就是全部筛出来了的，我们把碎米全部都筛出来的。哎，好，慢着哈。这是干姜汁炖汤啊，干姜汁炒肉啊。哦，好，收到，慢着哈。干姜蛋卖空。我看看，现在是早上的9点钟，8点58，就剩下那里大概10斤糯米了。那10斤糯米卖出去就可以到最开心的时刻了呀！去看嘛，好多斤呢？那糯米4块钱1斤，香糯的。那是2个娘娘私货，他一看都晓得那是农村的糯米，斤多点点儿。好多钱嘛？6块钱，算你6块钱嘛。好，那亮亮的要多些。19块钱的呢。好，亮亮，2位娘娘慢走，拜拜。哎，下会儿又来买我们的糙米，没得了，1个星期来一次，卖空了，米卖空了，农民没得礼拜天的，哈哈哈。又到了最开心时刻，数钱，今儿卖到了10点钟，手机上收了703，好，现钱再数一数。1、2、3、4、5，今儿的营业是1000多块钱。收摊儿，回村儿。娘娘，你也是把你们家乡的新米带来卖呀？哎，走了。好，快速的卖哈。喂，我的秤，抱起，回家，回村儿。不是熊猫不挑食，那是因为啊，他们吃个对面山上的极品小竹笋。这里还有朵手球蘑菇，算了，不采了，让你收到这里。几场春雨过后，此时的瀑布好漂亮哦。财神！一路的美景浪费我太多时间了。哇，嗨，对面那批破的笋子我来了哟。
哇，那头好多，配得好2根。我们川渝地区有句老话叫“黄金棍下出好人”，其中一种棍子就是那个。还有小时候妈妈说的竹笋炒肉，你们听说过没得嘛？妹弟，你都在外头守到哈，采笋子。哎。前段时间的烂竹笋吃完了，那段时间的水竹笋又采了，根本吃不完。妹弟，你占用到我的袋子了，我只问。妹弟，快让我，快让我！今年搬那个水竹笋，同样的，菲菲还是不愿意跟到我起名字，因为那个里头太难钻了。菲弟，慢点喽！妹弟，来，我抱你。你不敢呐？来，我抱你。春天的第一根水竹笋一定要在林子里头吃，才有仪式感。妹弟，继续走。雨后春笋，雨后春笋，水竹笋第一把我都赶上了。妹弟，走，雨下大了，走走走。你被淋成了萝卜汤狗了，走哦，你装背兜呀还不得行呢？我们要装笋子的那背兜。哎呦，去，哎，走走走，这点野豌豆。好了吧，回去。看火锅哈这里，哇，一股薄荷的清香味飘出来了。那个笋子一定要把它的笋叶给它削干净了。亮亮，你看我学了好多笋，哎，我们在山上搬了很多笋子，把它煮出来。飞弟，过来，拿给我，拿吧，拿给我。哈，飞飞教育他。上头那个不，时起时无。下锅，下锅。哇，倒下去，水一烫，颜色瞬间都变漂亮了，好快啊！给它扣起煮一会儿，加大火力。对头，那个待会儿要煮一个手剥笋，那个锅里面是煮的。哦，起锅，起锅。自有人在寻，在这千里世界步履不停。只待那清风吹满花，雾霭偏流沙，
新鲜的雪花敲打着落下，这春意如花花，春天情难下。雪中的风呀，煮一壶清茶，淡青的墨花，热变的发，千里线只愿看尽人间繁华。花椒撒一把，一定要用泡菜盐哦。泛舟万里情如许，夕阳长街落花雨，暮色渐浓。加入2杯开，高度白酒。句句里的柔情，自有风采。巴适巴适。只在那清风吹落花，清爽。笑的着落下，这春雨如花快，春天情难下。雪中的风呀，煮一壶清茶，淡青的墨花，热点的发，千里只愿看尽人间繁华。妍姐，手膜算好了。你个吃起嘴巴霸起油的，小华。你们2个吃好快哦，碗头都吃光了。放这儿哈。你的已经吃完了，又来偷吃我们的了。挤出来的是那个笋叶，嫩嫩的笋叶，很入味儿，好入味儿啊！你们仔细看一下，那个景象像不像一幅水墨画？像。你看后面的叔叔娘娘们的样子也种好了，再过2个月呀，那片都变得金黄黄的了。去哪里啊？有米吃。哎，不慌，今天那个柑子只送不卖。来，我给你捡几个。就是感受，感谢你们娘娘，每回都能跟着来买我们东西，长期来照顾，而且是长期是很早都来的。收的46块钱嘛，是7、8，对头了哈。好，对头了。谢谢哈，谢谢。应该感谢你，是说1年的照顾哈。慢走哈，是不是？那个米43。哦好。感谢你们各位娘娘、各位哥哥姐姐一起照顾。有鸡蛋。妈妈，这个他们买东西的都给他们装几个柑子，意思一下，表示意思一下。我们啊，一般星期6和星期天早上来。过年的事儿，好烫火锅啦，烫到鱼里面嘛，好吃。哎呀，不多不少的，刚刚那个多40吧哈。还买点米吗？好的。来，妹妹2包宽粉，粉条、鸡蛋还有欧米一下都是109哈。就感谢你们1年的照顾哈。来，不谢。那个含菜是你的哈，妹妹，36的9块哈，小小的意思，谢谢你们能够大老远的来照顾我们的生意。好，2位妹妹慢走。对，哈儿不要送完了哟，柑子。姐姐不慌，我送你一点柑子嘛，感谢你们照顾哦，把我们家乡的东西买了多么多。来，好，不谢，慢走。那个是榨菜摊儿，是不？送一点点小心意。好，慢走哈。哎，谢谢照顾，慢走。那个酸咸菜是我们府里的那个榨菜叶子做的。对，谢谢你们1年的照顾，谢谢。好，慢走。来，师傅。啊，师傅慢走哈。就是1块8。来，妹妹，给你几个柑子，谢谢你。哈哈哈，谢谢你，漂亮的妹妹。好，慢走哈。送你几个柑子，这小小的心意哈。慢走哈，师傅，我给你5块。好。
那个摊头啦，那是干咸菜，那个是我们福利的榨菜摊儿，谢谢。不谢不谢。整点酸菜来没了。这个粉条过年的时候看火锅安逸。好，3把4把酸辣粉儿。好，收到了。来，姐姐不慌走，我送你几个干吃。哎，不谢不谢，谢谢你们一年的照顾。慢走哈，姐姐。23，好多个呀？30个。24、25、26、27。这是30个啊。哎，30个。来，拿到。那是村头的那些叔叔娘娘的意思，就感谢你们买我们村头那些东西。哎，慢走哈，拜拜。娘娘不用说，你已经照顾了我们东西无数次了。来，娘娘，谢谢你。哎呀，你要送啊？小意思。要得，来，娘娘拿着。哎呀，我都弄不中。买鸡蛋我都送你那个蛋豆了，你啥都不要啊？谢谢，一下给我买了。榨菜，风头水榨菜，那是我们福林的特色。4块啊？哎，那个咸菜几块啊？8块。咸菜拿那只烧白，多么香。那个我称半斤嘛。那个称半斤哈。称半斤嘛。要得。这个搞不定了。等一下儿哈。补的4块哈。来，叔叔。等一下儿，我抓几个那个菜摊儿，你回去吃。今儿买东西都送。那个吃点菜。香哎。能烧白吗？哎，那个烧白80块。哎，对，今天2个干脆的，小小的意思。谢谢你们叔叔的那些照顾我们生意。这个小摊摊里头的是风头水榨菜，就这样的。好，谢谢你，亮亮，把我鸡蛋买完了啊，而且没加任何东西。过年的时候，那个粉条煮到火锅里头啊、鱼里头啊，巴适得很。8块，哎，8块钱一斤咸菜。这点好多斤卖的。1斤3两。你要摆呀？哦，要得。买嘛。那个妹儿很好。都是摆摊摊的。一直去，东西都卖得差不多了耶。然后那袋炒米还没卖啥子。好，来妹妹。哎，来妹妹，送你几个干子吃。鸡没得。你上回买了的哈，好吃不嘛？对，那个鸡要炖1个多2个小时才炖得出来。说那个全部是纯的红薯淀粉做出来的，没加任何东西，而且是纯手工做的。来，师傅，送你几个干子，那是我们家乡的荠菜。好，谢谢了。不谢，谢谢你们照顾。好，慢走。粉条卖完了。谢谢你，师傅，我买完了。这个咸菜要8块钱一斤。是好多呀20斤噻。哦，对头。来，给你留起的。好，要得，我都给你送过去哈。哎呀。娘娘，你说啥子？我摊摊儿，还有。摊摊儿不卖，只卖咸菜。好，我都给你磕到那头哈。啊？鸡吗？鸡没得。你上次买的那个芦花鸡，觉得可以不嘛？可以哈。炖汤都要炖个1个多2个小时才炖得它哈。没得呀，娘娘。上个星期带来了芦花鸡过后，结果那个星期好多娘娘都来问那个鸡还有没得做得干那个。1斤哈，没得了。然后这点点的，一下抓给你。好的，收到了，慢走。哎，老师，送你几个干子。不要来。拿到。不要你留起卖的。不卖，今天那个是不卖的，我的送给你们吃，感谢你们来照顾我们的生意。谢谢。不谢，小意思，一点点。好，慢走哈，姐姐。对，好，稍来。不谢，拿起来烧着吃，拿起煮鱼啊那些好吃，还有就是炸的小面以后也好吃。炒米，来师傅。炒米5块。那个保留了米的完整营养在上面，保留了胚芽，保留了米的，那个炒米吃了很好玩。哦，站到最好，谢谢。来2个干子。不谢谢你。那个10块。炒米。哪了的啊？哎。称5斤是吧？除了胚芽和米的米，人家那个米吃了好。35的米，然后那个咸菜，一下40。菜有明天拿来。哎。我们好好吃没得了，光杆。今天不卖，光杆不卖。感谢你们照顾我们的生意。谢谢，你们东西好吃。好，慢走哈。
对了，哪个来摆？人多热闹。对了，人多热闹些噻。你买啥子？我卖的咸菜还有米。菜有没得了啊？那两菜有明天拿来。明儿早上哈。哎，菜10块钱一斤。10块。好，慢走哈，师傅。豆腐肉还讲面，对头，卖的我们涪陵的咸菜，风头水榨菜。也是涪陵的。哎，你看嘛，它年轻的时候都是那个大，炸了过后都那个大点点了。它新鲜的时候那个大一个，炸干了之后它才那个大点点了。对比一下吧。好，慢走，嘿，谢谢照顾。走到了。是的，那个老坛子这样儿不好找了哟，那种老坛子。稻蒲坛。买榨菜。上午就在那街上卖，下午在大兴村。吃了多到冰箱头也可以。把那只筋都脱得干干净净的，你看嘛，完全是一个榨菜摊压榨出来的。所以说，谢谢你，我那个装菜去了，谢谢你哈。哎，谢谢。那是糙米，就是保留了胚芽，哎，保留了胚芽和米的米，那个米吃了很好的，就是保留了米的完整营养。好，谢谢照顾。啊，这个就是以前的老传统做榨菜的工艺。没得了，那个卖完了。对了，就剩那点点儿。那是可以，那个做饭好吃。哎，大米呀、大米。那个是别个的，给他留的，哎，大米没得了。其实吃得来的话，那个糙米真心的吃了好。还讲面。一下呀，好要得，今天告一盘儿。告一盘儿，在我的长辈的。哎，那点的咸菜我送给你。哎，不，你能得背，你不要求我都不要。你平时来我都不得送，是那个回事。今天来，所有的顾客来买我的东西，我都送了东西的，咸菜我都送给你。哎，一年的照顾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买了我们那么多东西。还有个性。那两慢走，拜拜。你那个弄了哪买？过年了，谢谢你们照顾。今天没拿起来。好，谢谢了。不谢，不谢，不谢，谢谢你们还对一年的照顾，不谢你们那个一点点小东西。我们也走了。你们也走了，对头，下雨了，快收起走了。哎，没得了，师傅，没得了，没得了。好，卖完了，又到开心时刻。几倍？啊，哦，今天100块钱，让你收的有点多。4、5、6、700，好，卖完了，收摊儿，回村儿，走。那2个都是一的家，今天还好，刚刚东西卖完都下雨。